一首《惊雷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喜欢的朋友多多点赞、转发、加关注，感谢了，老铁。雷，火通天，修为天塔地陷，指金锤，指电，是玄真火焰，九天玄境，我惊天变乌云，我持手杀闯空小烟雨盾，说多情自古空余恨，我手持弯月刃，说天地沦陷，气吞山河崩，大权我手得，杀仙是我修成文，剑出鞘我血磅礴，定太极八卦乾坤万物星，小命中现我踏，惊天大柱冰杀百万群中灭硝焰，九宫八卦尽在我手，万物寂灭山河抖，山魂七魄生死大权由我掌控，妖和吼，今日虎符在我手，杀伐尽在蒙古口，杀中小人意多情，世间万物如刍狗，笑看红尘人世间，毕生修炼未成仙，而走屈服这张天，我神通盖世说顶尖，功成名就这天地，情只为你而立，多情不义必自毙，我只生只求这忠义，万月之刀杀入军中，直取上将的头颅，只为光武我东吴，我在此踏出这江湖，我大权手中握，脚踏云中鹤，说蛟龙乍现群雄震慑，灵眼之中雪飘落。